赛事中拥有着14次胜利，也是2023年最速纪录的保持者。那么这位曼岛王者转战 WSBK 会如何呢？2022年，彼得·希克曼跟随宝马来到了 WSBK 的赛场上，他将作为外卡车手参加2站比赛。然而赛道不语，只用冰冷的排名揭示现实。英国站3回合鏖战，希克曼的成绩是第22名、第16名、第19名。转战捷克站后，挣扎依旧在继续。第22名、第19名、第14名，2站赛事仅有2个积分入账。很显然，这位曼岛王者在赛道上有点水土不服。更能说明问题的场景发生在2024年的一场赛道交流活动。这场活动将 MotoGP 与 WSBK 的选手们聚在了一起。WSBK 6冠王乔纳森带来了他在 WSBK 的战车雅马哈 R1。这里为什么不是川崎呢？因为他在2024年转回到了雅马哈，而 GP 选手则是骑乘各厂家的量产车参加活动。接下来，乔纳森带来了赛道的第一视角。